大家好，咱经过最近真闹热的啊，即个国内国外吼，美国国内、美国国外、台湾国内、台湾国外，实在是因讲是安尼，逐场都拢是好戏啊吼。但是，互咱真感慨，就是讲，人香港人本来咱感觉讲，吼、哦，敢若讲，敢若会到迄条迄个。哦，关心家己讲，那股票会当照炒吼，爱当去泡马，啊会当嗯照食饮茶好。但是最近你讲对100万人到200万人，啊特别是出来拢是真青年的，即个青壮年的即个觉醒的人士。特别你看伊讲，迄个上头前一个18岁囡仔，查某囡仔，吼、哦、坐到迄个姿势吼。不得不和咱根本讲，香港人觉醒，毋是干呐觉醒人，佫敢用行动出来，因为因无拼生死袂使，因无一个台湾海峡啊。但是之后我想着讲，香港人咧打了一场漂亮的民意之仗的时阵，200万人上街头，台湾的政客也佫毋知死活，也佫用北京语说，比咱在争坐龙椅啊。哦，大家比乱讲，就是要坐迄顶总统迄块龙椅，啊，台湾百姓空空，坐迄边卡，要你看唔出讲是真意啊假意，真心还是假意，真意还是假意、哦，所以我写一个讲我最近要甲大家开讲我的感慨，先讲这個。但是今仔日我想吼，先讲一个较轻松的啦吼，卖针对这有个人讲，啊你逐摆都讲到安尼，敢那，吼安尼，国破山河在，城春草木深，所以甲我讲，你敢会当讲一个较趣味的？所以我要甲大家先慰一个，苏联最出名的作家叫做托尔斯泰，伊捌讲。写一个足出名的短篇小说，讲人需要多少土地，哦，人需要偌济土地，哦，啊，这我是少年时代看，就印象真深，啊，尾也无阁特别阁去甲看，但是我凭记忆咧讲这个故事了，我才要甲大家分享讲，其实人哦嘛无需要偌大的土地，哦，国家需要啦，但是人很慢。那我无记唔着吼，伊讲有一个安尼较郊外所在，是较深山下来吼，啊有一个酋长吼，迄阵啊也无讲伊迄个国王啊有管无管，唔知反正就一个酋长，迄、那个所在就是伊上大。啊，遐个所在吼是用过做桃花源，啊无人来管，啊无人来侵入，哦，大行拢做好势啊水源也有啊。啊，春夏秋冬吼，啊，树木草花拢有，所以遐土地真俗哦。啊，真侪人开始拢外口遐较老些所在土地拢开始咧贵啊，所以人大家都听着讲，哦，遐土地真俗啊。你若凊彩去甲讲吼，啊，摕淡薄仔黄金啊，淡薄仔银两啦，淡薄仔钱去吼，伊就拢凊彩在你爱安尼啦吼。啊，所以有一个。八位的好家人吼，伊就甲伊的遐无介大的遐安尼土地财宝拢卖，啊，就来甲这个酋长讲，啊，我都有食的吼，啊，我到底会当摕偌济？啊，酋长就甲带一个山头的啦吼，啊，甲讲你即马吼，你家己看清楚哦，明仔载日头出来时，咱两个伫遮相拄吼，啊，你开始走，我就伫遮纳凉吼，拍啦，啊，等下你。日头落山迄阵，你一定爱走倒转来。啊，你哪走，你就哪去夜看，你夜头啊，夜啥，反正就是你去画一圈就对啦吼。啊，西路转来，迄个土地拢你的啦。但是你若走无转来 ，nothing 啦，土地就还佫我的钱，我的安尼。哇，啊，这个就伫遐真研究，规日就去研究讲，我大概我体力会当走啊倒位吼。啊，我迄个。
炸爱炸偌济水啊，大家流啊，差不多规日都伫遐流啊足，差不多拢做记号吼，啊，到我即丛大丛松树啊，我都爱紧挖角要换，哦，伊安尼画甲足济图，画甲好势好势。啊，第二真正人手丛就是伫遐吼，啊，带几下徒弟啊，啊，佮有创个迄啰，迄啰炸一个山啊，伫遐就咧享受，吼、哦，日时啊就该啉的拢啉，该食拢食吼，啊，那凉那凉就伫遐。哦，你等迄个手，迄个外口要来买人，啊，迄个嘛是真认真啊，哦，啊，就照计划咧走，但是走到到某一个所在吼，一个向安尼正边个看，哦，迄草够水，啊，佫一窟水底下足够水，迄若来饲牛、饲牛、饲猪，唔该，伊讲那凭我即马还佫三四十岁尔。今仔日佮我佮加走遐，大概无啥问题。所以就过较加细一点，啊，即马走走走，哪走差不多拢有照计划。但是我看到讲，哦，要求去地拿来去安怎，介好安尼吼。啊，所以拢加减，搁加搁念一丝仔，讲好，我今日较艰苦，后摆一后我子孙就搁加一地安尼，啊，走走走走。啊，长话短说吼，即马手掌就伫遐吼，大家食较欢喜啊，讲搁一个戆呆，绝对走袂转来。哦，啊，真正讲，这个酋长都搁徛在顶悬，啊，一头拄啊要落山那一刻吼，伊就搁同款徛在遐，用逐摆迄个骗人的钱，迄款的姿态，我就讲，哈哈哈，这钱搁我的，走袂转来。叫我这句话讲了吼，伊的皮会讲有一个就拍着讲 ，I'm here， 吼、哦，伊话 here 啊，都你的，哎、欸，你的手背，哎、欸，手拢袂开啊，迄个人死伫啊。嘛唔知伊为底来啊！哦，啊，佮共阮佮包着好袂少钱安尼吼。啊，即托尔斯泰写我古早细汉，我著看啊，感觉讲哦，即足启发性个托尔斯泰，无过诶，伊真侪短篇小说吼，才有写迄鞋匠马丁啦，啥伊写真侪小说我拢中皮。敢若短短啊，我拄啊安尼讲个吼，你著会真正侪启发讲，人讲。人心不足吼，蛇吞象啦，哦，诶，蛇吞象啦，吼，有影。所以我为这才要来讲，进入我的正题讲，啊，人到底需要偌济土地啦，哦。我先讲阮家的背景，阮阿公是清朝时代吼，都是较有出去读册啊，日本时代接台湾了后吼。伊予日本政府吼，看讲即个教囡仔都会读册，甲调去读迄落土地测量，所以人需要多少土地？有阮阿公讲起，我所以就转台湾，纵贯线的土地伊拢捌测量过，叫测量到上尾啊吼，同款亲像即款托尔斯泰即个故事吼，伫迄款故乡的湾里吼。搁较内底，阮里镇的车头，搁入去内底山脚山沟入去，有一个所在上公馆里搭遐。迄阵啊地真俗，哦，啊但是吼，迄地拢无落，迄地啥叫做河床地啊，溪埔啦，溪埔就啥，南是会共插的遐个植物，啊无就是石头啦，迄大细粒石头。但是阮阿公读测量，伊知影讲，迄拢无要紧，所以伊吼。迄阵啊，伊就会晓讲去银行贷款，然后吼去买迄个轻便车路，迄个铁轨啊，啊就起一条真短的迄落，可能我看是无甲一迈啊，就是讲会当用轻便车家己个车啊啦、植物啦、石头，安搬来搬去啊，起迄个堤防，吼、哦、啊落雨时水袂淹过，安尼啊有影。到尾啊，人阮阿公伊读测量的吼，伊前开垦差不多一两百家的这个良田，哦，啊就感觉讲，就敢那这个地主就想讲，或者纳粮袂歹啊，吼。但阮阿公无遐贪心，伊就是想讲安心啊来互遮，阮阿公有七个囝，佮三个查某囝，有诶无诶，佮参在囝孙，哦，伊拢想妥当啊。但是伊千想万想无。想到讲吼，蒋介石来提台湾咯，互陈诚甲你武一个，或者啥三进五减租，搁增加有机电啦，吼，啊，这两项对地主拢歹啦，吼，
真正有机电就是互迄佃农伊家己去做迄个人，伊较有利吼。啊，伊当然是用某种角度伊也无歹吼。但是三千五减做真正有机电安尼落去的时阵迄百几工哦，剩差不多二十工吼。啊，即个囝囝孙够侪吼，所以本本的一人一家一户差不多是三家安尼吼。所以为这才互我去想着讲，哎呦。真正人需要多少土地？我若讲遐济土地，连开始要来开垦要创啥，都要买的时阵，咱换一个吊地，换一个荒地，换一个土地价，都恼死啦！我甲托尔斯泰咧讲，这个意境差不多啦。所以我才来回想讲，啊，我一生我所住过有需要偌济土地，我是用家己真。普通百姓，我也唔捌像王永庆啊发展，也唔捌像要蔡英文因老爸啊发展哦。我是一个普通、足普通、足普通的人安尼啊。我记得我生出来吼，是生在中山北路二段十六巷，二十六巷十六号，我拢摇摇背。拄啊伫个，就是讲，密屯这个南京东西路加这个长春路迄中间吼，遐有一个美国领事馆。边啊，迄几个、迄几条巷啊，迄间就足细间啊。你若讲用即马比起来吼，迄讲到我会记着，像有一个八贴的，甲一个六贴的，啊，甲一个四贴半，吼、哦，标准的日本住宅，啊，巷啊，搁一巷啊，角安尼弯入去的吼。迄埕啊吼，都无人用即马美国厝的造价遐大，但是我嘛住啊欢喜个。底下我为生出来一直到我差不多十五六岁啊吼，阮老爸又过另外一摆的这个土地计划，去上甘路哦去买厝。我童年底下住甲足欢喜啊，啊，走路去日新国民学校，我是谢长廷的学长，伊个办我两届哦。啊，走路几分钟啊，连啊我毕业小学搁较早，我读个学进幼稚园，迄个较近。走路七分钟就到学进幼稚园，我啊伫遐要去双连菜市啊，好好要去交安市场。迄阵啊有一个市场叫做交，就是交河平安河交安市场。反正就是，我感觉阮一家，阮迄阵嘛七个囡仔，啊，佫有时啊，阮阿伯阿叔因个囡仔来伫庄家来读册哦，大家排几堆啊，唔知几个我袂晓算啊，啊，就住喺八贴的房间，查甫一间，查某较少，查某住六贴的。哦，啊，阮爸母住喺四叠半，迄嘛相安无事啊，别墅嘛才一间尔，一间嘛才一间，诶，我可能即嘛袂记咧，迄阵啊嘛是住较欢喜啊，吼。但是阮老爸伊就伫咧第一银行做经理吼，伊也袂歹，伊有一个，伊算好运啦吼。伊有一个，伊做经理，啊有一个兄弟也是，反正就副经理也是兄弟，吼，迄类的吼，都住啊。迄阵仔市长也阿叔啊，我莫讲倒一个市长，反正有一个市长阿叔。哦，啊有一天伊就，因为阮老爸对行员拢足好啊，所以伊就去甲阮老爸讲，经理，听人讲哦吼，讲迄上江路遐，迄段上江路拢田啊，种番薯啊，无啥，遐吼，迄土地正俗啊，你若讲有淡薄仔存钱，也是讲恁管理迄地即马伫遐无路用。你若去卖来遮买吼，敢若袂歹。啊，所以阮老爸就听，伊是讲，即个虽然是兄弟是我的爸，但是因孙啊，就是讲伊是阿叔啊，因孙啊做市长咧，吼、哦。阮老爸想想，人伊嘛无讲啥，伊是敢若甲你讲安尼尔。阮老爸想想讲，啊有道理，啊就去甲阮阿公讲啊。你分我三家，两家三家啦吼。啊，我即马也无等于种田，啊，我拜托人甲我种，我就搁啊抽啥。吼，啊，我拄啊台北，即马敢若土地未歹价。我若讲本来是讲租厝，就爱留个租厝。后摆你若准备外口，若万一失败，你还搁有租厝通住。古早是观念安尼啦。但是我若讲听讲，阮老爸就去日本东芝社大学读册，读个经济吼。一定有伊个理由啦，吼、哦！所以阮若讲好，你若爱分家，吼、哦，啊，就你卖，啊，所以伊就本本的有去上江路买土地，吼、哦，啊，就起原地松江路十八号起者，
迄阵啊是三站楼，尾啊才阁加起变四站楼。我那是，迄真正地才四十三平尔呢，吼、哦！啊，但是人伊起四十三平啦，敢若一楼就四十三平，人起四楼，吼、哦！啊，才中啊阁残了，阮搬遐住是中阁还是残啦，吼、哦！但是啊阁三家啊阁会当伫上江路尾阁买两三间，同款起起来有两楼三楼，阁起两三间安尼。我都感觉讲，阮老爸讲啊，安尼，迄阵大家观念是讲，查某嫁出去，再阁用现金就拍算掉啊。哦，啊，四间拄啊，四个查甫一人一间，啊，我嘛欢喜啊，讲我读到高中，阮老爸就甲我讲，你有一间伊，我嘛欢喜啊，我后摆至少娶我两辈子，我那么安心啊。哎，这无外久讲。1971年，阮大兄1956就来美国，伊伫南加州大学，哦，伊读留学博士啊，啊，真发展。古早上古早真少人来美国读册啊，啊，古早若讲读博士吼，好拢伫个迄个大报纸中央一报，啥物一报吼，看一个庆贺陈经理之中主，哦，陈专人博士，哦，摕啥物南加州。即嘛，你读啊，达无达无字嘛，无甲纸，无啷个甲报纸，我才甲报纸，哇，感觉真像啊！阮兜一个博士，我啊，所以阮大兄吼，1971年，拄啊发生全世界上大个代，就是美国甲中国本来是敌对国家吼，尼顺走去中国吼，啊，甲起先就先偷走入去，啊转伫遐转开始甲中国咧建交咧，所以迄阵啊，阮大兄就闻到即个国际味啊，阮也毋捌来美国。哦，伊就用一个敢若阮家族安尼的权威，甲阮老爸讲，台北遐土地卖，紧来美国卖，南加州买房地产安尼。啊，阮老爸吼，阮老爸伊这伊嘛是一个大囝，等于阮其他阮煞了，还佫有我第二个、第三、第四个吼，第二个、第三、第四个亲戚都无阮大兄遐重哩吼。啊，这是开玩笑，无影，阮老爸袂遐遐歹哦，真忝。不过就是讲，有影伊个大囝伊足，尾仔伊来美国就是讲有一个大囝通顾，伊就足安全感嘛。啊，那阮大兄嘛是好意啊，哇，来美国，我都有影卖吼啊，啊来美国有人有影买一个摩托啦，买阿巴多吼啊，换来换去，当然后了时后好个时吼，都暗来车去。所以到尾啊，上江路我本来想讲娶我会当大一间吼，早就变个比别人矮个啊。啊，阮住迄个上江路18号，哦，迄即嘛是袂歹呢，哦，哦，人，阮个四楼人即嘛起正10楼起来啊，人个我建筑阁继续大，所以我即下若转台湾吼，中山北路是单二楼巷16号，我嘛去甲写一年啦，啊上江路尾啊写一年讲，哎呦，古早遮个若卖卖吼，我嘛毋免伫美国遐艰苦，啊，住喺带人看事，我做牵狗啊，阮迄房地产若中介吼。台湾人拢讲较粗讲个牵狗啊，所以我明仔载要旧金山，我旧金山住七年，啊一个比我加10岁一个朋友哦，伊听讲阿良啊，啊你啊可能做牵狗啊哟，我啊这名无啥好听，啊但是 realtor 较好听啊哦，所以我讲呀 ，I'm a realtor， 我不管是题外话啦，我啊就尾啊就上江路迄个吼，就真接无去，啊来美国。哦，啊，都也有阿爸，都也无得哦。但是，迄阵啊，初初来，阮大兄伊也毋是真正的房地产专家，哦，嘛有买了对，嘛有买了失败，哦。我会记啦，我若无记唔对吼，无问到阮大兄吼，敢若第一摆刚买一个不动产哦，商业不动产哦，迄阵啊真想买，但是迄阵啊到尾才发现讲吼，是 rented property 啦，你是干咧买迄个卡迄个名字呢是？迄、那个 land 是爱共租的啦，哇，这就差大倍啊！哦，所以到尾啊，就是讲伫即个安尼有赚有了啊。当然，阮大兄也是读药学，伊是药学博士，伊也毋是 real estate， 也毋是 economic 的博士啊。哦，所以我也袂讲怪伊，阮兜领头羊来美国对阮真大个贡献。哦，不过即嘛是讲人需要有多少土地啊？哦，啊，所以我来美国暗来车去吼。嘛，唔是讲哦，亲像王贵荣五礼拜，莫讲比遐啦，蔡明路，就是讲，甲人比起来吼，我嘛唔是外好过吼，但是
上帝无我夭死啊！上帝嘛，我栽培我三个囝儿拢真成功。阮大囝即马伫 Facebook 咧上班哦，啊二囝伫咧南加大咧上班，但是伊阁甲因太太阁开一个幼稚园兼小学吼、哦。啊，阮查某囝嘛是，都啊 UC Berkeley 读了，读 UCLA 也嘛是，就是讲都真尽职啦吼、哦。我毋是咧念，但是讲咱嘛是。辛苦是辛苦，人需要多少土地，有法拢去占无啥地方，啊，就是拢大安普通普通啦。哦，啊，所以为遐我来美国，就是本来住模特，我著家己厝，都是阮家就是模特。啊，甲娶某之前，我拢住模特一间房间尔。哦，所以我那个时候需要的土地是遐尔。啊，伫之前，要来美国留学，甲之前我当然爱去做兵啊。我做兵是叫调去东引岛反共做国军啊，迄是一个真挖福州的妈祖的一个小岛啊，真真哩荒芜吼，啊无水哦，都敢那一个水库啦尔，啊真一日一年都无介济水，厝无够大，所以阮才去住喺坑道，我在山里去啊挖一坑啊坑道，住坑道啦，住凊彩房啊大大的厝，所以我想需要多少土地？无六笑先六笑啊！哦，当然我是长官，我是做排长、做辅导长吼、哦。啊，也阁毋是长，遐平安讲就是迄卧铺安尼规条，大家伫遐困的。我家己还阁家己一间，虽然无土迄个的吼、哦。所以迄时阵我嘛是住甲真欢喜啊！哦，啊，迄了来美国哦，做大模特哦，啊，娶某了，阮家己有阿帕多，所以我咪住 one bedroom apartment 尔。迄偌济土地，这都无需要遮土地。One bedroom 个 one bath 尔，哦，爱怎加带一个囡仔？哦，阿尾啊开始两个囡仔，我捌搬去旧金山，Bay Area 住 Berkeley， 哦 ，Berkeley 附近，啊，伫遐，迄阵啊有两个啊，哦，阿嘛是住，哦，上济，嘛毋是伫遐买呢，迄阵是伫遐租啦，租迄落，我一阵好朋友，我明仔载要去看，那个淡方引导的人吼。我迄朋友过身去啊，但是因太太也伫，哦，啊，迄毛地有间阿爸门，我嘛租一 two bedroom 阿爸门，哦，迄阵啊，加较好就是讲有 two bedroom， 哦，佮加一 bath， 哦，啊，咱你那是读幼稚园读小学，嘛无感觉讲，嘛感觉在厝边，因为阮迄阵租迄间吼，伊是毛地有间阿爸门，啊，伊个人真好，就是远古我感觉讲第一大个好。台湾人好人，啊，伊也教会的人，啊，所以真侪拢是教会人去甲做，啊，伊拢算真熟。我还记得我1982到1980，啊，反正去遐住足足三年吼，伊毋捌甲我去住做，啊，伊赚了400块，都袂有办法。哦，所以我就是讲，人你若是真正有家庭圆满，吼，啊，囡仔拢栽培好势，吼。啊！红某三条无冤家，无讲到尾也全个人行安尼吼。我是感觉讲，其实也无歹。啊，当然尾啊，我1984年就搬到这个洛杉矶住，爱怎阮大兄就包括阮这兄弟、阮老爸吼，都当然嘛，加减本来伫个在美国投资的加减囡仔，阮老爸吼，我淡薄仔钱都有买厝啊吼。我还记得我第一摆为 Berkeley 搬到这个。啊，之前当然，阮丈人也捌伫 Berkeley 讲，啊，你囡仔大啦，有啊，伫 Berkeley 去买一间厝，哦，住址我拢买下个 19 more Doug Berkeley 哦，啊，迄栋 three bedroom 哦，所以有时啊，丈人丈母来住，啊，是讲阮老爸老母，阮兄弟啊来住，哦，加减有 guest room 通互住呢，啊，正搬来到，迄阵啊，阮大兄、阮小弟、阮老爸拢住门头尾咯，都搬去门头尾咯较俗。哦，迄种就赶快买一个 three bedroom 哦，哦，啊了，伫个差不多1988、1989哦，阮太太就做一个较大胆的建议，因为阮兄弟啊拢住伫个门头尾咯，阮老爸嘛住伫门头尾，但阮太太吼，伊毋是虚荣心，伊是听人讲，才上去甲讲，讲阿凯你也学习不错，哦，啊你那呐？搬去遐吼，敢若孟母三迁啊！哦，伊是讲啊，咱都较俭的无要紧，咱去遐买较细的无要紧。哦，啊，咱都门头尾路甲卖，啊，咱安尼来
佮加减贷款较济，啊，所以阮就搬来 Berkeley 哦。伊这个建议，当然见仁见智啦，吼、哦，阮亲人也好，还是讲亲戚，还是讲嘛有人讲，啊，你下摆恁兄弟姊妹都住遐，姊妹无啦吼，兄弟拢住住伫遐。哎，蒙托贝拉唔是咧外卖，你这佫特别走开。迄阵人讲阿基里也买厝，就敢若讲，人个真正好野人，富二代才有来遮买。哦，啊你家己也无情况话这样，但是我同意阮某某，因为我细汉听读这个《孟母三迁》吼，我有去真正有感觉讲这环境真重要。哦，所以我到即阵我感觉讲，阮囝为蒙托贝拉来。阿基里亚塔，阿基里亚学区哦，塔波恩斯塔克，现在讲波恩斯塔克外好多，我咱唔知啦吼。啊，就云南就是安尼，按部就班啊，加在有去教会做礼拜，啊无交着歹朋友，所以大致上我感觉讲，教名蒙Berkeley 哦，嘛是一间普通啊，我反正四五十年啊，五六十年的厝啊，吼，啊咱嘛是底下住足足三十年，吼，啊毕业当然啊嘛是。今日大汉拢出去啊，所以有搁搬一个搁无遐大间吼、哦，就是搬来搬去，我家己甲算算个哦，我七十，我老公叫你，老公你唔通一直讲你几岁啊？你几岁？我说我买个，真数十年条街路，哦，我嘛搬上少住十几排厝吼，啊，嘛是拢足大间啊，但是人需要多少土地哦？我是用我家己个经验。啊，甲讲，我看，因为我做 realtor 吼、哦，我尾啊1984来洛杉矶，搬来洛杉矶做做 realtor 做发展嘛吼，嘛、哦、也算是资深的房地产中介吼、哦。看见真济人，毛人甲我买迄落足贵足贵的厝，嘛人甲我买足俗的厝，啊毛人租的，吼、哦、替人租替人。我的结论吼、哦，因为较我是讲托尔斯泰的驾驶。啊，是讲，我感觉讲恁古人讲吼，心宽强于屋宽啦，哦，心若宽吼，较硬讲厝足宽啦，哦，啊，古早咱足爱唱的一条歌叫做《Home Sweet Home》，甜蜜的家庭，哦，伊英文歌词我袂晓背，但是伊中文歌词我会晓背，啊，中文歌词无一定，迄古早的翻译吼。伊若起某样，伊就家己去做，伊无一定照迄番。啊，番茄得到水嘞。伊中有一段叫做吼，虽然没有好花园，春兰秋桂常飘香；虽然没有大厅堂，冬天温暖夏天凉；虽然无金火火，但是春天有兰花，哦，秋天有桂花，哦，春兰秋桂常飘香，虽然没有大厅堂，无足大间个哇，迄落做 living room 嘛是迄 family room 大间啊，你会肃然起敬，还是讲会足钦佩哦，会足欣羡哦。但是伊讲咱家庭虽然安尼，冬天温暖，夏天凉，啊，都会晓讲个什么？你们冬天温暖，夏天凉都还可以呀、啊。所以我是。今仔日讲较紧张，本来我是要讲这个，啊，这小弟我来讲。本来是感觉讲，人香港人已经遐尼水拍两场大个花木兰吼，全雷打，佮全雷胜，连中国习近平不得不要妥协。但是台湾人个台湾政治，也佮大个，这我袂佮一直佮念出来吼，实在是感觉讲。哦，我本来是要讲这啦，但是我尾也想想，从阿未开始讲，我就想想卖啦，今仔卖讲个遐遐尔悲观哦。真正吼，所以我拄仔咧讲迄句吼，我甲大家小唱一下吼，干那迄段就好吼。虽然没有好花园，春兰秋桂常飘香。虽然没有大厅堂，冬天温暖，夏天凉。虽然没有好花园，春兰秋桂常飘香。
虽然没有大厅堂，冬天温暖，夏天凉，主要是啥？伊要结论讲 ，home home home sweet home， there is no place like home， there is no place like home。家庭若只要有三条三好事，啊，大家三吞论三忍耐，三欣赏三敬听，比。有款，你厝要外挂要弯 A 克，有人家带因兜，讲阮兜两 A 克，啊，伫个种个所在，我袂讲，讲所在就在讲我咧讲伊。诶、欸，日时看我水个，暗头暗落吼，夭寿隔壁就种个啦。你若真正万一若拄到啥吼，卖讲人啦，卖讲歹人，拄到毒蛇也好，还是讲夭寿个，迄个所在就迄个所在才有啊。你要休。我救命都无人救，哦，我唔是讲我咧怨道人，讲即个酸言酸语，所以用我伫阿克里啊，咱住伫遐细阿囝啊，话紧哦。虽然没有好花园，春兰秋桂长飘香；虽然没有大厅堂，冬天温暖，夏天凉。多谢。